事发突然，莫斯科凌晨发生2起无人机袭击事件，2架无人机均已被击落。俄国防部总部大楼附近发生爆炸，在附近街道上发现了几块无人机的碎片。点个关注，了解俄乌冲突最新战况。据环球网24日报道，俄罗斯莫斯科市市长表示，当天凌晨，莫斯科市内2座非住宅建筑遭到袭击，2架乌克兰的无人机都已被俄防空系统拦截并击落。在距离国防部总部大楼不远的街道上，发现了无人机的碎片。幸运的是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据参考消息报道，俄国防部称，这2架无人机本来是要在莫斯科发动恐怖袭击的，但是被俄方击落。无人机残骸坠落时，对市内2栋高层建筑造成了破坏，现场一地碎片。袭击未造成人员伤亡，未造成重大损失。对此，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表示，这是一次国际恐怖主义行动。但是有一个问题很诡异，从乌克兰东部边境地带到莫斯科有600多公里，一般的中小型无人机根本飞不了这么远，并且在靠近莫斯科的过程中也一定会被俄方发现。乌克兰能频繁地使用无人机来袭击莫斯科，俄方猜测可能是在莫斯科近郊潜伏有乌克兰的情报人员，可见乌克兰情报部门在俄罗斯的渗透力度。并且呢，近段时间多名俄罗斯的官员、记者遇刺，俄罗斯表示这些都是恐怖袭击事件，但是西方媒体却对此表示沉默。那么，乌克兰为什么要多次袭击莫斯科呢？首先是对俄罗斯展开的报复行动。普京彻底被乌方3番2次破坏克里米亚大桥的行为激怒，宣布拒签黑海粮食协议，并且空袭了敖德萨，摧毁了敖德萨的多个港口。在7月23日，位于敖德萨的一座知名教堂遭到毁坏，受损严重。乌克兰称是俄罗斯的导弹击毁的，并且表示要实施报复。大家知道，乌克兰没有能力对俄罗斯本土进行大规模的空袭，只能派出几架无人机进行象征性的破坏，并不能对莫斯科造成什么实质性的破坏。而俄罗斯表示，俄军的打击目标在大教堂建筑群之外，与教堂建筑群有一定的安全距离。现在越来越多的证据表明，这座教堂其实是被乌军自己的防空导弹击中的。其次是要引起俄罗斯民众的恐慌。乌克兰国防部情报局局长布达诺夫表示，必须让俄罗斯人感受到乌克兰人同样的恐惧。他曾在今年1月策划在莫斯科进行大规模袭击，但是被美国所阻止。最后呢，也不排除是乌克兰想用这种方式来拉北约下水。在前几天举办的北约峰会上，乌克兰入群失败，泽连斯基非常恼怒，并且乌克兰反攻未取得什么进展。俄国防部还称，乌克兰在反攻中损失了2.6万人，并且外国提供的军事装备损耗数量也创下新高。乌克兰必须想办法来阻止被美西方抛弃，所以就急于拉北约下水。现在的乌克兰处境艰难，再不放手一搏，恐怕连努力的机会都没有了。俄强乌弱的战场形势，接下来的一段时间不会改变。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